当说到迫击炮的时候，你会想到什么？是现代小型迫击炮的始祖斯托克斯迫击炮，还是前苏联的郁金香240毫米自走迫击炮，又或者是口径高达600毫米的卡尔旧炮？作为一种结构简单、成本低廉的驱射武器，迫击炮自从诞生以来就是步兵攻城拔寨的好帮手。世界各国的陆军都把迫击炮当作十分有效的支援武器。从1915年到现在，迫击炮的形态几乎完全没有变过。大部分正经迫击炮都由一个炮管、一个支架和一个座板组成，结构简单，使用方便而灵活。美军的 M30 迫击炮从50年代一直用到了今天，在越战和海湾战争中都有使用。然而，迫击炮并不一定只能用来攻击地面上的目标。英国海军也发现了迫击炮简单可靠、适用范围广的优点，并成功地将其运用在反潜作战当中。大名鼎鼎的刺猬炮就这样诞生了。第一次世界大战中，德国的游艇在大西洋纵横驰骋，水下的群狼对英国来说无疑是一记撩阴腿。英法等国的远洋航运受到了巨大的影响。对于依赖全球殖民地力量的英国来说，消灭德国潜艇为商船护航成为了重中之重。虽然潜艇的外壳只有薄薄一层，面对海军强大的火炮十分脆弱，但到了水下，即使是使用专门设计的反潜弹药，普通舰炮对潜艇的杀伤力也十分有限。更何况水面舰艇往往很难确定潜艇的具体位置。用射速缓慢且装药不多的舰炮对付水下的潜艇并不现实。德国狼群战术的成功就意味着英国海军和航运的重挫，皇家海军急迫地需要一种新型的反潜装备。一开始，深水炸弹是对付潜艇的唯一武器。所谓的深水炸弹其实就是装满了炸药的大桶，内部装有由压力触发的引信。随着深水炸弹落入水中下沉，水压逐渐增大，直到引爆炸药为止。驱逐舰等承担了反潜任务的船只的船尾为深水炸弹安装了梯子一样的滚架轨道，在声呐上发现潜艇后，驱逐舰就开到潜艇航行的正前方，让这些炸药桶沿着轨道从船尾滚下去，依据设定好的深度爆炸，利用爆炸产生的冲击波杀伤德国潜艇。可以想见，这种反潜武器的效率很低，和用砖头砸鱼差不了多少。最开始的 A 型和 B 型深水炸弹又称垃圾桶，需要距离游艇6米以内才能生效，下沉速度也慢。因为这些塞满了炸药的铁桶本质上是一种重达22公斤的手雷，当确定周围有一艘游艇时，舰长会让船上最强壮的水手将深水炸弹扔到水里。英国的 AB 型深水炸弹和美国的 Mark 1深水炸弹都是这种设计。可想而知，要靠这种丢垃圾桶的土方法对付德国人的狼群，实在是有点强人所难了。A、B、C 型深水炸弹都没有任何战果。1916年 D 型深水炸弹出现，作为前代的改进， D 型首次采用静压引信，可以设定炸弹的引爆深度，并且英国人在船尾增加了前面提到的可以让深水炸弹滚下去的架子。1916年，范伯勒号诱饵舰使用深水炸弹击沉了德国潜艇 U-68， 成为世界历史上深水炸弹的第一个战绩。不过，深水炸弹的成绩并不理想。整个一战期间，英国海军共发射了16400枚深水炸弹，仅击沉了38艘游艇，平均命中率仅2/1000。命中率如此之低的其中一个主要原因是，驱逐舰必须开到潜艇的正前方才能向下投放深水炸弹。而在投放深水炸弹时，深水炸弹的爆炸位置离反潜舰太近，声呐会短暂失效，驱逐舰无法确定潜艇的方位，游艇就可以趁着这个机会迅速溜走。反潜战急需一种能够在远处打击潜水艇的武器。战争末期，深水炸弹投射器被英国发射出来。随着一战结束，直到20世纪30年代，深水炸弹投射器才逐渐实用化。各国都出现了类似 Y 型和 K 型深水炸弹投射器的装备，这些深水炸弹因其形似字母而得名，可以将深水炸弹抛向远处。深水炸弹投射器的工作原理是把最原本的桶装爆雷放在投射器的发射键上，以火药作为动力向船体两侧发射，类似于榴弹发射器。
虽然还是比较原始，但最远发射距离达到了数百米，比起英国大力士要远得多了。然而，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中，深受游艇之害的英国认为这样的深水炸弹投射器完全不够用，皇家海军急需更好用的反潜投射武器。第一次世界大战末期，皇家海军也尝试了使用榴弹炮发射专用的反潜炮弹用来反潜，也就是所谓的前方投射型发射器。BL 7.5英寸海军榴弹炮就是这个思想的产物。该炮的引信被设计为在受到撞击后2秒爆炸，以便穿透潜艇外壳后与耐压船体接触时引爆，以增加杀伤力。虽然191毫米的口径即使在舰载火炮里也不算特别小的，但它的装药量用来杀伤水下潜艇就十分不足了。最要命的是，从较高处的甲板上发射的炮弹入射角太大，会在水面上产生跳弹，也就是俗称的打水漂，这让本就不好用的反潜炮更难以命中潜艇。大约有174艘各式辅助船只装备了这门炮，从未有潜艇被它击沉。即便是增大了口径的11英寸 Mark 1榴弹炮，也依然存在打水漂的问题。此时迫击炮进入了英国人的视野。众所周知，迫击炮结构简单，属于驱射火力，入射角度小，而且对于各种口径的炮弹都有良好的适应性，用来作为反潜武器的发射架再合适不过了。在英国人最初的设计中，菲尔利对潜迫击炮直接照搬了大口径旧炮的结构，但桶装深水炸弹的空气动力学结构很差，重量也太大，发射时不易操作，发射和落水时也容易损坏。因此，菲尔利对潜迫击炮和采用类似设计的防风草都没有获得成功，而日本人直接生搬硬套陆军的2式12厘米迫击炮用来反潜，就更无力了。真正得到广泛运用的对潜迫击炮是采用了插口式设计的刺尾反潜迫击炮。插口迫击炮没有传统意义上的炮管，取而代之的是和炮弹融为一体的发射管。发射管顶部装有无烟火药等推进剂，发射时需要将包含撞针的长杆插入发射管，撞针触发弹体内部的底火，推进剂气体燃烧膨胀，将炮弹发射出去的同时，后坐力也会将撞针复位。刺猬炮一次可以装填24枚小型迫击炮弹，使用电磁脉冲触发撞针释放，以抛物线弹道齐射24枚迫击炮弹，可以在舰只前方200米的位置上覆盖直径30米的区域，几秒之内就可以为潜艇降下一场死亡之雨。刺猬炮的弹头不再使用传统深水炸弹的压力引信，而是使用接触引信，只有在撞击到目标时才会爆炸。采取接触引信的好处是显而易见的。一方面，传统深水炸弹在爆炸时造成的冲击波和湍流同样会影响正在航行的水面船只，而采取接触式的炮弹引信后，未命中的炮弹不会在潜水爆炸，更不会因为爆炸造成声呐长时间停滞。另一方面，刺猬炮的对潜迫击炮弹无需设定爆炸深度，简化了发射流程，大大加快了装填效率。1942年，在丘吉尔观摩了演示之后，刺猬炮正式投入了生产和运用。然而，在北大西洋的恶劣天气下，浪潮和水花经常会打在刺猬炮发射器上，而潮湿的发射器会导致电磁驱动的刺猬炮发射卡壳或未爆炸。护航舰队的指挥官们就不太愿意使用这种不靠谱的武器。在1942年底，刺猬炮的杀伤率仅比深水炸弹略高一点点。而在杂项武器发展指挥部派专人前往伦敦德里对刺猬炮的使用进行指导后，杀伤率显著提高。到战争结束时，刺猬炮平均每5次攻击就能够击沉一艘潜水艇，比起深水炸弹来说，整整提高了10几倍。这也迫使德国开发新的声波制导鱼雷，在刺猬炮射程以外发射，以避其锋芒。二战期间，英国和美国在军事科技方面合作紧密，这种先进的反潜武器自然也不例外。同时，美国也受到太平洋上日本潜艇的威胁，看到刺猬炮在大西洋取得成功后，美国人迅速开始生产自己的刺猬炮，装备给太平洋舰队，并取得了辉煌的战果。二战末期，口径达到305毫米的乌贼反潜系统成为了刺猬炮的后继和补充。乌贼反潜系统同样是迫击炮的设计，一组3门305毫米发射管可以一次发射3枚177公斤的迫击炮弹，比起30公斤不到的刺猬炮弹要大得多。虽然乌贼和后继者地域边境的炮弹在数量上要比刺猬少得多，
但13米每秒的下沉速度比刺猬快了2倍，几乎没有给潜艇指挥官留下什么反应时间。一轮齐射后，3枚炮弹构成一个边长近40米的三角区域，半径50米内的潜艇都躲不过它的攻击。而且此时的英国已经开发出了自动化程度较高的主动声纳，147型主动声纳会根据目标深度和位置，在适当的时候自动发射乌贼炮弹。在战争结束前最后几个月服役的乌贼取得了17次击沉的战绩，攻击成功率达到极高的 34%。1944年7月31日，皇家海军吉林湖号首次成功使用了乌贼反潜系统，仅用3次齐射就击碎了纳粹海军的 U333。乌贼的改型地域边境反潜系统一直服役到了20世纪90年代。1982年，英国和阿根廷争夺弗兰克群岛的弗兰克战争中也运用了地域边境反潜系统。而在英联邦的其他国家海军中，该对潜迫击炮一直服役到90年代。战后，反潜迫击炮的位置逐渐被舰载的反潜鱼雷取代了。美国人对于苏联潜艇部队的恐惧，迫使美国人开发了一系列以火箭为载体的鱼雷，弥补了反潜迫击炮射程不足的问题。但作为一种简单实用、成本较低的反潜武器，而要承担50%以上大西洋反潜任务的英国海军和瑞典海军，则一直使用反潜迫击炮到80年代。瑞典博福斯公司甚至开发出了口径为375毫米的反潜迫击炮系列。苏联红海军在引进仿制刺猬炮后，逐渐发展出了自己的龙卷风系列反潜火箭，其中的 RBU-1000 和 RBU-6000 反潜火箭仍然在俄罗斯和印度的驱逐舰上服役。反潜迫击炮虽然逐渐被反潜火箭和反潜直升机取代，但人们永远不会忘记1944年美国巴克利级护航驱逐舰英格兰号在12天的时间里，使用刺猬炮击沉了6艘日本潜艇，让刺猬炮成为了世界反潜战中不朽的传奇。